首先呢，我们先把跑步机立起来，然后一般一响的话啊，我们可以先看一下，也可以稍微看一下这个地方，看是不是因为这个地方晃导致，或者说这个螺丝没有拧紧导致发出来的声音啊，或者说这个轮子跟地面接触摩擦发出来的声音啊，可以垫个垫子，如果真的是的话，这个检查一下。另外这几个地方的转点，像这个地方啊，这升降架的这个地方，这里，然后还下面那里，还有下面这里，都可以紧一下，螺丝都紧一下，这几个转点螺丝都紧一下。然后还有这里啊，还有下面两个也都可以紧一下，这几个转点螺丝，包括这个减震的这个转点的螺丝上下都可以紧一下。这里一个螺丝，然后这里还有一个螺丝，都紧一下。这边也是一样，这几个转点的螺丝啊，衔接的螺丝都可以紧一下。包括我们的这个是气压杆的这个螺丝也可以紧一下。这个螺丝它是不是太紧了，或者说太松了啊，都可以看一下。紧了的话就稍微松一点，太松的话可以紧一下。这几个地方都可以检查一下。